前阵子基隆有位警察在值班的时候被货车冲撞不幸过世，但传出警政署认为他不符合因公殉职的条件，这让很多人疑惑说，这到底哪里不算殉职？还有人呢骂政府抠门，甚至质疑警界的高层双标，到底怎么一回事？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聊聊因公殉职吧。Hello， 大家好，我是志祺。前阵子有2起警察在执勤期间死亡的事件引起了很大的讨论。第一起发生在今年的2月底，有名疑似患有精神疾病的嫌犯抢了一台货车之后，开车冲进了基隆的八堵分驻所，值班的警员送医之后宣告不治。而另外一起发生在今年的7月凌晨，新北三重分局的这个员警开车巡逻，在等红绿灯的时候被人开车逆向冲撞过世。这2个案件在事发当下，有不少的政治人物跟警界的高层都强调会全力的争取因公殉职来从优抚恤。但后来呢，在基隆警察的这个案件当中，传出警政署认为他不符合因公殉职的条件，要求改报因公死亡。有媒体试算抚恤金可能会差距726万。这让很多人质疑呢，政府的标准过于严苛。前面才刚呢说会照顾遗族，后来又说资格不符，痛批台湾是今天公祭，明天忘记。此外呢，又有人翻出了历年的殉职案例，认为不是标准问题，而是警界高层双标，只对于高官放宽标准，对于基层严格的认定。到底警察因公死亡跟因公殉职差在哪边？又要怎么样认定？而警界高层为何被质疑双标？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讨论看看吧。不过在开始今天讨论之前，先让我们进行工商服务时间。荧幕前的你多久没有起来走动了呢？长时间久坐又老是驼背啊，躺坐乌龟颈，结果整天腰酸背痛吗？那就不要错过由复健科医师研发的大式稳姿背靠。它透过贴合人体曲线的半橄榄球形支撑、马鞍形设计，搭配软硬兼具的复合式泡棉材质，让你自然的维持正确的坐姿，减少对于脊椎的伤害，做得舒服又健康。此外，它也选用好清洁的防泼水材质，附有固定用松紧带，更是100% 台湾制造，安全有保障。10月时机前上嘖预购，还有超差优惠5一折起，坐垫背靠组合直接现省4640，输入智仪机器的专属折扣码莎77，还能够再折100元哦！赶快点击 YouTube 的 Shopping 栏位到嘖折抢购吧。要讨论怎么样认定因公殉职之前呢，我们先来看看因公死亡跟因公殉职到底差在哪边，为什么大家会吵得这么的凶？首先最直接的影响呢，就是领到的钱差很多。基本上警察在执行公务的时候牺牲生命，可以领到慰问金跟抚恤金2种，而这2种都差很多。我们先从比较单纯的慰问金开始讲起。根据目前最新版本的规定警察的慰问金呢有3种不同的级距，分别是600万、1000万还有2000万。如果是因公死亡呢，会根据实际的情况给予不同级距的慰问金。那如果是因公殉职就会直接发给遗族2000万元。再来是稍微复杂的抚恤金，抚恤金呢是根据警察职等来给那如果是因公死亡呢，会用警察的本俸当做计算的基准。那如果是因公殉职，就可以用最高阶的年功俸来当做基数。这个差别有多大呢？有报道就指出，如果用基隆警察的案件当做案例，因公死亡的这个抚恤金呢是378万，但如果是因公殉职就有1104万，足足差了有726万。而除了钱之外呢，算不算殉职也跟名声很有关系。如果是认定因公殉职不只能够取得入忠烈祠的资格，在观感上面呢，也更有冒险犯难还有英勇牺牲的意象。那相对来说，因公死亡就比较中性，比较没有表彰的功能。很多人认为对于家属来说，他的亲人是为了国家坚守岗位才会不幸的过世。那如果国家能够认定是因公殉职，相当于呢是肯定他们的牺牲是一种重要的慰藉。但话说回来刚刚说到这2位警察呢，明明都在第一线执勤，然后遇到意外不幸牺牲，为什么不算是因公殉职呢？根据法律规定因公殉职的情况主要有2种。第一种呢是在执行这个抢救灾害或者是拘提或逮捕案犯的这个勤务当中受到了暴力或是发生意外死亡。而第2种情形呢，是在执行巡逻交通、救灾、防暴等等的勤务，处理对于生命有高度危险的事故时死亡。那根据报道的资料，这2名员警他们分别是在日常的值班以及巡逻勤务时发生意外，所以不属于第一种情形。那如果从勤务的性质来看，有认为他们负责的任务也不像是攻坚拆除炸弹、解救人质那种对于生命有高度危险的任务，所以也很难认定是殉职。不过这样子的判断结果呢，也有很多的网友不买单他们批评国家实在是太抠了。
有不少的网友觉得警察本来就是一个高风险的工作，这2位牺牲的警察穿着制服，配着枪，在执勤当中坚守岗位，守护民众。但不幸的呢，被违法的这个嫌犯冲撞死亡，本来就值得国家从优抚恤，用最高规格的待遇来回报他们的付出。所以他们批评政府的官员只拘泥在法规的文字上面，去严格的解释因公殉职，实在是太过的严苛。甚至还有网友翻出了过往认定殉职的案件，质疑呢这个警政署双标，批评他们是用职等来判定殉职的标准。有人发现在殉职案件当中呢，有高官因公外出在国道出车祸死亡，还有高层呢因公参加划龙舟比赛，在练习的时候休克不治。这2起案件明明也都不符合规定，可是都被从优认定为因公殉职。有很多的网友质疑同样的标准在高官就可以得到从宽的认定，而到了基层的员警呢，却严格的解释根本就不公平。不过也有专家抱持着反对意见他们认为民众不应该要求政府一律从宽认定。有律师指出，每次遇到警察在执勤时意外过世，社会大众常常会因为敬佩还有同情，就想要帮牺牲者争取最好的抚恤以及最高的荣誉。但是法律既然定好了一个客观的标准，就应该严格的执行，不能够让情感凌驾于规定之上。而且他认为法律之所以设计出不同的级距，就希望透过不同的贡献程度给予不同的对待。那如果顺应民情，每个个案都一律采用最高的规格，不只会多花纳税人的钱，也会对于真正冒险犯难而牺牲的人很难交代。那至于前面被质疑双标的个案，有认为这应该要额外提出检讨，确认他们适用的法律是否正确，但不能够拿来当做别的案子也应该要从优认定的依据。就算真的希望放宽那也应该要先凝聚社会共识，再进一步的修改现行的规定。所以也有很多人呢，希望借着这次的机会，建议要修改抚恤的制度。修改的建议呢，大概分成是2大方向。首先是简化分级。有保训会的专任委员呢认为目前公务员的这个抚恤相关的规定呢，除了区分因公殉职跟因公死亡2种之外，因公死亡这种种类又在另外分成了4级，每一级的要件跟抚恤的金额都不一样。而法律在订定要件的时候，通常都比较模糊抽象，有很多不同的讨论空间，那就很容易引发争议。专任委员呢就会建议说，政府应该要通盘检讨，区分这么多的级别是不是有实质的效益，如果没有，就应该要考虑简化分级，避免争议一再的发生。而再来呢是简化流程，实务上呢要认定是不是因公死亡，要送到全序部审查。那如果是认定因公殉职，是由警政署消防署等主管机关负责，等于一个案子要审2次。然后抚恤金呢也是分开发放，全序部呢只会发因公死亡的额度。如果主管机关认定是因公殉职，主管机关呢就要自己另外的编列预算，发放多出来的抚恤金。有人批评这流程不止非常浪费资源，主管机关呢还可能会因为没有钱或是怕麻烦，就直接认定是因公死亡，造成了认定不一的情况。那面对各界的批评跟建议警政署也特别的书面表示，其实这2起案件呢都还没有正式的决议，目前还在开会审查阶段，未来也会顺应民情，研议这个修改法规，放宽因公殉职的要件。那进入观点以前呢，我们先特别感谢这一期的所有会员因为有了大家的支持跟赞助，我们才能够持续运作这个频道，让重要的议题被更多人看见，真的是非常的谢谢大家。那如果你愿意支持我们走得更远，欢迎点击频道主页的加入按钮，成为我们的会员，或者也可以用超级感谢小额支持我们。好的，那话说回来在研究这个主题的时候呢，我们发现除了警察、消防员可能在执勤的时候死亡，还有救难人员或者是台铁司机，他们也都可能在执勤的过程当中发生意外。那不论最后是被认定为因公殉职或是因公死亡，这些人都是尽忠职守、为国家牺牲的英雄，同样都值得我们尊敬。但如果因为制度设计的关系，时常会引起家属及整个社会的不满，让抚恤金的美意大打折扣，我们认为这个政府呢确实有需要参考民间的建议，提出一些通盘的检讨，看是要重新检讨这个抚恤金的分级制度，或是让每个级序的标准更加明确，甚至呢是让抚恤金慰问金的资金来源可以更加稳定等等。希望透过这些努力，可以让牺牲者得以安息，还有遗眷呢也能够得到应有的资源跟尊重。那除此之外呢，我们在查资料的过程当中，也看到了不少公务员过劳离职的新闻，甚至还有人呢因为过劳去世导致国赔诉讼，同样呢也有类似抚恤金的争议。而这些事件提醒我们除了执勤发生危险，公务员还有公务繁忙导致过劳死亡的案例。那么一方面呢，感谢有这么多的人为了国家社会努力付出，让我们可以生活在安全有秩序的社会。但另外一方面，除了讨论意外牺牲，我们也希望过劳的身心议题可以逐渐的受到更多的关注。
好的，那我们最后呢也想来问大家，你觉得因公殉职应该要从宽认定吗？支持哦，我觉得过劳死呢也算是因公殉职，每个呢因为公务过世的人都值得尊敬。B 不支持哦，我觉得还是要按照规定来判断，才不会腐烂的发放。所以我觉得要先通盘的检讨这个抚恤制度，才不会一直有争议产生。其他留言分享你的想法吧。最后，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欢迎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因公殉职的议题。此外呢，也可以点击这个地方看消防员执勤安全以及警察用枪的讨论。那么今天这一期就到这边告一段落，我们就明晚再见喽。